满周年的日子，将近300位的民众上午重返立法院，绕行了7圈，表达还权于民的诉求。而学运领袖陈维廷也现身了。至于不能到场的林非凡，则透过网络，他承认自己做错了3件事情。上百名群众头戴斗笠，身穿白衣，228公园步行到立院。林益雄、黄国昌走在队伍前头，学运领袖陈维廷却迟了20分钟才出现。你今天专程参加这个活动？对，待会参加队伍。临时加入，陈维廷在队伍里刻意低调，不能来的林非凡则透过平面媒体提出检讨，自认做错3件事，退场时机沟通不够，成为媒体焦点，模糊运动诉求，切割夜袭行政院事件，都该检讨。我从心里都去感佩，去祝福他们。事隔一年，公民团体重返立院，上午在周边绕行7圈，晚上则要封路举办晚会，要求修正公投选罢法。但同一时间，行政院则表态不会对学生撤告，维护官署，决心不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